中超联赛冠军的争夺已经进入最后阶段，恒大除了在积分榜继续向上岗施加压力以外，还有一点是其他中超球队都无法与之媲美的，那就是恐怖的攻击力，而这也是卡纳瓦罗在下半程带队实现绝地反击的最强保障。中超联赛26轮战罢，目前广州恒大已经空进了70个中超进球，是本赛季第一支达到这项成就的球队。关键的是，有51个进球都是在世界杯间歇期过后的15轮联赛里打进的，其中塔利斯卡14球，高拉特13球，保利尼奥11球，郜林10球，阿兰9球，于汉超4球等等。这6名球员占据了广州恒大全队总进球数的大部分，而得分点分散也是广州恒大攻击力的一大优势，更是其他中超球队所不能比拟的地方之一。而恒大上下半程进攻力的巨大转变，当然要得益于引进塔利斯卡和保利尼奥回归这两笔下窗操作。自广州恒大升入中超以来，当赛季打进70球以上的赛季只有2013年、2014年和2015年，其中2013年打进了78个进球，为队史之最。那一年恒大也第一次获得了亚冠冠军。如今联赛还剩下4轮，恒大距离队史单赛季78球的纪录仅差8球。根据恒大本赛季场均打进 2.96 球的数据来看，本赛季刷新队史纪录指日可待。赛季即将结束，各支球队都已经开始休赛期的补强工作，恒大也不例外。根据国内媒体报道，现效力于天津权健的张修为出现在了恒大本土演员名单中。本赛季初，张修为就曾差点加盟广州恒大，但最终因为双方变化无果而终。这次广州恒大队方面给出的条件也远远高于之前，他们给出了2种方案，一种是以名主力球员加现金的方式交换张修为，另一种是直接以1亿的转会费拿下张修为。1996年出生的张修为来自四川，曾入选多级国少、国青队，曾担任 U16 国少队队长，也是95国青队的中场核心。由于其长相和球风都酷似皇马中场大将莫德里奇，因此张修为也被球迷昵称为中国摩迪。2014年4月，张修为进入了法甲豪门里昂的预备队，是中国第一名正式签约欧洲一线豪门俱乐部的年轻球员。2016年，张修为正式加盟天津权健，在卡纳瓦罗执教权健期间，张修为也是卡帅的爱将之一。然而在2017年8月，原本前途一片光明的张修为却因为醉驾涉嫌危险驾驶罪，被法院判处拘役3个月，缓刑3个月，并处罚金人民币8000元。随后，天津权健公布对张修为醉驾处罚决定，向公众道歉，停薪6个月。2018年1月30日，中国足协发布了对天津权健球员张修为年龄作假的处罚决定，对张修为停赛9个月，从2017年9月19日到2018年6月18日。浪子回头金不换，在竞赛期满之后，张修为本赛季中其重新回归赛场，凭借着在中超亮眼的表现，他更是入选了上一期里吉国家队的集训名单，在中国队与叙利亚的友谊赛上替补登场，完成了自己在国家队的首秀。对于浪子回头的张修为来说，他还有很多证明自己的机会。目前恒大队长郑智已经38岁高龄，职业生涯已经所剩无几，因此寻找郑智接班人成为了广州恒大的首要工作。还不到23岁的张修为是现今国内少数优秀的年轻中场之一，若恒大能够将其引进，开朗的性格和学习能力能够让张修为在郑智身边学到更多的东西，这有助于将他培养成为郑智在恒大和国家队的接班人。队长郑智的接班人话题已经被媒体和球迷讨论无数次了，还会备受关注。尽管38岁了，但郑智依然是本土顶级中场，
没有谁能完美顶替他。郑智在场上，暴力鸟就可以放心后排前插，主场对人和暴力鸟一次次前插，是因为身后有郑智在中后场坐镇，不用担心被对手打穿后防线。可是无郑智的比赛，黄博文和暴力鸟是搭档后腰，事实证明黄博文顶替不了郑智的作用，也让保利尼奥难以放心前插，球队进攻力大打折扣。黄博文攻强守弱，防守拦截和身体对抗不及郑智，再加上年龄增长，体能只有70分钟。但郑智退役时，不要求可以完美顶替他的作用，哪怕一半也可以。毕竟郑智的能力和成就无法复制，廖立生已被召进国足集训队，只剩下徐晴还有机会，就看巧帅是否愿意在下赛季重点培养了。徐晴的防守拦截能力还是很强的，后腰位置上能担任先发胡尔克的，就只有暴力鸟和徐新了。上赛季恒大队镇上港徐新防守胡尔克是防守的最好的一个，广州恒大的是时候扶正这名中场了。除此之外，目前恒大队内后卫线上坐拥詹莫斯之称的张琳芃，前锋线上有郜林斯曼之称的郜林，若再加上中国莫迪，恒大这样一条国产顶级中轴线恐怕会让其他中超球队闻风丧胆。除了张修为之外，何超也被看作是郑智接班人之一，他也是恒大的引援目标之一。对于张修为、何超和徐新，各位觉得谁更适合现在的恒大呢？微信公众号又改版了，为了保证各位小伙伴们每天不会错过推送，我们强烈建议各位兄弟姐妹们将恒大微银购视为你们的星标用户，这样就能保证我们每天都能相遇了哦。iOS 系统设星标步骤如下：